9月12日晚，斯琳娜回应 SHE 17周年演唱会嗓子状况被误读为假唱。对此，华研向某媒体回应，斯琳娜在演唱会现场全程真唱，现场观众都可见证，只是因为她之前嗓子的状况，为了保证直播效果，导播在某小部分片段切换成备用音轨给到直播输出信号播出。此前，斯琳娜在微博上回应了自己在 SHE 组合出道17周年演唱会上被质疑假唱的问题。斯琳娜表示，音乐会上确实不是自己现场用最真实的声音，因为在录音期声音出现了状况。斯琳娜还在最后诚挚地向歌迷们道歉，实在抱歉，因为我的声音让很多人失望了。2001年9月11日，由任嘉萱、田馥甄、陈嘉桦三人组成的女子组合 SHE 正式出道。9月11日 ，SHE 三人合体举行了出道17周年音乐会。然而，现场斯琳娜唱歌时出现的是歌曲原声，因此引发了是否假唱的质疑。